16日，由吴卓羲、江若琳等主演的电视剧《代价十年》在深圳举行开机仪式。这是一部讲述三个女孩在毕业后十年里所发生的蜕变，在后校园时代找到属于自己的人生。而在戏中出演男一号的吴卓羲，更是化身李大人，默默地守候着前女友。他坦言，戏中的角色比较大男人，而现实生活中的他却是时而大男人，时而小男人。提到最近跟莫小西的绯闻，吴卓羲则表示不值一提。拍完这个之前那个电视剧之后都没有联络过，没有联络，电话都没有，连电话号码都没有，怎么可能联络？所以我觉得那个新闻还是蛮奇怪，都可以出来。这之前说什么唐嫣，之后怎么莫小西，我都不知道乱七八糟的事情。《代价十年》主要讲述的是男主角对前女友的一种默默守候与保护，这就让人想到吴卓羲跟张馨予之前的一段感情。关于目前的感情状态，吴卓羲更是一度遭到现场记者的追问。单身比较舒服一点，我觉得蛮开心，因为我现在都挺忙的，每一天都要工作啊，要拍很多东西，都没有时间去找女朋友或者是谈恋爱，爱情那些东西我都不想再多说。优酷娱乐深圳报道。